是稀客，想知道你的命运吗？我遵循着指示，我的镜子什么都照得出来。这面镜子至今回答过无数的问题，一切都是命中注定。收到启示了，我也明白指示的真正含义。恭喜您重获力量。守护无暇的身心，镜子看起来特别明亮。命中注定的那天就快来了，不要一直盯着镜子看，不论是谁都有黑暗面，你也有黑暗面的。你要跟着我吗？作为他的追随者是我的命运。姜饼人王国。